七哦，这是七，七没八，还有个心仪后辈，我心仪后辈。但是，因为是病毒，但是什么，什么卖什么，然后。
笑死了，今天那个猫耳朵，哇，平常就是说，就是等我换完衣服的时候都已经抢不到了。然后今天是毒蜘蛛的时候，跳着跳着突然彭佳敏前辈把一个东西插在我头上，喝点养胃的，喝点酒，不要喝烧。然后烧胃喝牛奶是养胃。我后来把它传到了六七七前辈的头上。这都不下来之后，小鹏前辈问我怎么东西到了七七前辈了。头上，然后七七前辈就还给我了。于是我终于在下课的女生上戴上了这个猫耳朵。明天早上九点课，那你快点休息吧，拜拜，晚安。上班，明天应该不用太早上。看到动图了，确实我也看到动图。晚上不能都是早上九点，那我上班怎么去？好哦，晚安。明天我上晚安。我觉得还是。好，晚安。哎呀，想你早睡。我这是不回家睡觉了。为什么他的火都不开了？他关了呀。谁要来先关了？关了，还吃？我不要这么吃的，好浪费。他关了，让他给你开吧。你在我这一点也不怂，怎么你在别的地方很大？很怂吗？我在吃火锅，还在上什么网课？现在还在上吗？小和尚，我也有今天。Hello， 你是第一次来，欢迎。那你在被我怼的时候，你怎么不怂呢？哦，国外的。我已经吃完了，其实。我今天嗨嗨嗨了。谢谢抱抱的巧克力。谢谢抱抱的玫瑰花。是的，谢谢他。怼得过我。他过去没讲。谢谢小娇一抱抱。谢谢明天呀、啊，每天上三角形主义。什么意思？就大家带着小板子去看你的主义了。说实话，今天就是我今天就是刚起来的时候脸很肿。可以啊。然后呢？会不会那个？然后刚好去开会了。没事，我连麦都没。开会的时候呢？我之前跟你不服的时候，看到你上。别人以为我是牙齿肿了，问我是牙肿了吗？为什么脸会肿成这样？我当时哽住了，于是我就去赶紧敷面膜。看我现在去打肿，有回声了。就是我感觉还好，但是突然被问你是不是牙肿，然后我哽住了。然后本来想点咖啡消肿的，但是我今天起来的时候感觉就是心脏不太舒服，感觉再喝咖啡的话就受不住。于是哦，然后后来我去问小鹏前辈，他说是橙子也可以消肿，然后我就到了之后，我出门买了个橙子，其实没有人发现我，靠秘密行动，我出门买了个橙子。然后跟剧场阿姨点了小馄饨，懂吗？懂吗？我不会再晚睡了，因为我发现我年纪轻轻的这个心脏居然就是说，主要是昨天晚上有一些没有说我勾搭的七七跟七七没有关系，我勾搭的昨天晚上我 emo 了。
我尽量不熬夜了。那我以后要多加这个发型。就是最近这段时间确实睡得太晚了。最近这段时间，企业都能感受到我没睡。感受你吗？你怎么 emo 了？就是觉得仔仔怎么了？今晚，那我今晚就在五点前睡。觉得啥？就是觉得，就是觉得，比如说像以前学习的时候吧，你考试什么的，就是，就是这种，就是你学习的那种成果，就是很多，因素都是掌控在自己手里，就是你其实是可以去把握它的结果，但现在不太一样，懂吗？就是以前比如说有些考试考了，我就觉得我肯定考了好，懂吗？就比如说我觉得我一定能被，就是能考第一，或者说我一定能被提前招什么的，就是你可以去预估这个结果，但是现在不太一样，哲学起来。就咱们也是一个已经大一的，就是说成年人了，哎，有时候就是其实你们有些人给我发的翻牌，就是跟我讲你们的那个什么你们 emo 嘛，然后我回答你们的时候，我就感觉自己在写那个像那种高中议论文似的，就500字啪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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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满。怎么看到好自己没有睡觉了，后来熬不住睡觉。不是，就是感觉有时候自己感觉自己的回复也回得好妙呀，就是那个句子写的，哇哦！你们现在还记得我脑子上贴了个啥吗？限制字数，确实，我没有想到，就是小偶像回翻盘也有字数限制，500字。你好像怎么着？他说我像怎么着？告诉我，你说呀，你说了我就嘲笑你。给你们一个飞吻。对，我知道你们就200。给你一个飞吻。对，所以其实我一般 emo 了也不会跟你们讲，因为我觉得就是啊，你不是还在吃吗？25。我今25下不了。就是因为我的一个初衷就是在于，我觉得应该向大家传递都是正能量。薅下来。就是大家看到我是获得那种因为我自己追星，我自己知道。薅下来，然后他就懂吗？就是，然后把很多时候就是你是想从快吃完了。你的偶像那边汲取到力量，所以我也想做这样的人。我拆了，是的。
煽情不动了，怎么你是你的情，这就是情感经历太丰富了吗？今晚话题太沉重，还好。那你们今天有发生什么快乐的事情吗？所以我前有一天我不是在房间里面就是问你们今天有什么啊，有上海巡演，有什么就是每日快乐能量分享。复读机小喇叭是什么东西？哦，对，你撞车了，你怎么就是这么不小心？我感觉就是我的粉丝每天不在摔跤就是在撞车，怎么回事？哦，我听到了，你太好笑了，你就一直走慢点，走慢点，走慢点，在那边念。我经历过别人，我听到了。但是我现在咱就是一个慢动作，都是在潜水，还是慢动作走？但是他们就是不发话。其实我教过小鱼，就是你们飞怎么都没有带过什么，就可以假装吃东西，或者是就是假装找东西。哎，话说小和尚，你被、哦、那我知道了，你还好吗？不严重吧？如果你会唱歌，你就一直唱歌。我每天都要唱歌。好的。然后当唱了，你说你觉得我唱的好，但是我这边十七号，然后你就会把他们给干住。哦，我看着你在那边倒退，然后后面那个车开了过来，在线就赶紧叫住了，感觉好危险。你知道吗？其实就是我第一次来嘉兴路的时候，哇，我大震惊！就那天我握完手之后，我站在那个路边，你就是说大家就是。我站在那个路边，就突然一片人海涌了过来，然后又涌了过去。我站在那个路那个街边，一脸茫然。小鱼是就看着就是有几个前辈从我面前走了过去，然后一群人跟着涌了过去。他们也不发弹幕的时候，如果想发，对，但是我感觉还是对，就是去握去比我敷衍，我觉得你要在。哇，简直震惊我！因为我当时我站的不是那个剧场那边那个街角，是往那边那个，往那个咖啡店那边那个街角。哦，然后当时我记得就是我在那边凑热闹，我就看他们人过来，太搞笑了。然后就是然后刚好我的后面也有一辆电动车。然后那个前辈就对着我说：“小心，小心！”哦，这么多嗨嗨嗨，就很好笑。哼，先拆三角形，一个我像一个那种凑热闹的路人。哦，谢谢小超送的一个玫瑰花。我当然知道是哪些前辈了。花手，对着我说：“小心，小心！”就是说你们那些，然后现在我进来。现在我对着你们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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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后面有车。潜水都不理你们，那我就要干，我就唱。好运来，真的好运来，好运来就是平安。好运来，我们好运来，好听吗？不行，不能看着我干，要不然真的一个人都不发弹幕，我会干。谢谢歪小。真的说实话，我第一次去嘉兴有被就是震惊到。懂吗？就是那个人突然呼啸而过。啊，手机没电了。我不忍心，我怎么不忍心？你们就干我好吧，我不忍心。呵呵。乖贝，乖宝。哇，太搞笑了！你们喊我乖贝，我喊你乖宝。我想要说话一个，我不够元气吗？今天。其实说实话，我今天其实给那个姐姐说我做的是背头，
但是就是跟那个我拍照的那个差不多，但是就是后来就是这个样子。今天错误少了很多，今天就但是好像有一个地方跳错了，有两个地方，有一个地方跳错了，然后有一个站位走错了。但是我排练的时候其实都是对的。有机会想找七七跳爱音，我可能在外面网不太好。我都会扣，我跟你们说。大聪明要喝的是鲜奶茶。大聪明，你怎么为什么要哭了？发给你发什么？奖励什么？谢谢。我明天给你回北京看看。真的假的？你十六号跳的？什么东西？眼睛眼睛，什么东西好帅？是我吗？不要脸的问，是我吗？是我吗？是，你们要不就是统一一下口供了，再过来跟我说话。还在上班呢。下播了。拜拜。加油。哦，要下播了。别离开北京了，什么意思？哪里？你是发了什么？什么什么？眼睛眼睛。你为什么这个点还在上班？夜班吗？啊，我要学一下李慧琴的 Give me five， 来吧，来吧，来吧。好吧。下播了，拜拜。好了，他们下播了，我也要下播了。我们要回去了，晚安哦。问一下，想去 DJ 吗？谢谢抱抱的鲜甜奶茶，晚安，大家早点睡，拜拜，拜拜，谢谢抱抱玫瑰花，晚安了，什么意思？对，因为他们下播了，我们要回去了，谢谢小娇巧克力，拜拜。拜拜。哎呀，拜拜。